教你5个方法判断床友是否会打呼。第一个，看他的脖子是否粗短，粗短的结构小，容易打呼。第二个，看他是否吸烟，因为吸烟容易让肌张力下降。第三个，看他是否过敏，过敏容易造成呼吸道阻塞。第4，则是看他是否为老年人，年纪大，肌张力也容易下降。第5个，看他睡前是否有吃安眠药或镇静剂，这也会让舌头的肌力下降。2个方法来缓解打呼。第一个是侧睡，因为侧睡的时候虽然有地心引力，但至少舌头不会马上往后倒。接着我们侧睡的时候，鼻子比较不容易充血，因此比较不会阻塞呼吸道。接着第2个方法，则是我们可以训练舌头的张力，譬如说把舌头往外伸，或是往上顶，舌头张力有了，也比较不会打呼哦。